报告委员会出席委员13人，已足法定人数。现在开始开会，进行报告事项，请宣读上次会议的议事录。立法院第九届第一会及内政委员会第25次全体委员会议事录，时间105年6月23日上午9:13至12:54，出席委员黄委员、招顺等15人，列席委员江委员、启程等16人，列席官员客家委员会主任委员李永德等，主席陈召集委员齐迈。报告事项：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决定确定邀请客家委员会主任委员李永德率同所属列席报告业务概况，并被质询。本次会议经客家委员会主任委员李永德报告，委员陈超明等14人提出质询，均经客家委员会主任委员李永德等及其答复说明，另有委员徐真卫等提出书面质询，列入记录刊登公报，并请相关机关另以书面答复。决定。报告及询答结束，委员质询未及答复部分或要求提供之说明资料，请相关机关尽速以书面答复。散会，宣读完毕。好，请问各位委员，对上次会议的议事录有没有错误或遗漏？如果没有错误跟遗漏，我们就确定。那请进行讨论事项，请宣读。讨论事项继续审查。第一案至第三案，行政院函请审议，委员尤美女等31人依据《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第17条条文修正草案。第四案，委员孔文基等21人依据《反族群歧视法》草案案，宣读完毕。现在介绍我们列席的官员哈，陆委会主委张小叶。张主委，主任秘书李主任秘书，内政部政务次长花次长，国家安全局副处长赖副处长，外交部条约法律司连副司长，法务部法制司宋检察官，蒙藏委员会陈主任秘书兼参事，教育部国际及两岸教育司的刘专门委员。在后面哈。国防部人事参谋次长室人事管理处副处长刘副处长，在哪里？好。经济部法规会的刘科长，好。交通部法规会的许专门委员，行政院海岸巡防署的阮专门委员。行政院公共工程委员会企划处的陈专门委员，中央选举委员会法政处的蔡科长，行政院人事行政总处人事行政总处主编人力处林专门委员，还有吗？好，谢谢，对不起，要头前先麻烦了，来。陆委会企划处处长胡处长，陆委会文教处处长华处长，陆委会经济处处长叶处长，陆委会法政处处长蔡处长，陆委会港澳处代理处长杜代理处长，陆委会联络处的许代理处长，内政部民政司林司长，移民署和代理署长，然后再来是卫生福利部医事司的刘专门委员，中央健康保险署的许专门委员，有吗？在哪里？没签到呢，还没来。社会局家庭署的庄副组长。然后，劳动部职业安全卫生署张副署长，劳动条件及就业平等司的王专门委员，行政院综合业务处徐参事，徐参议，司法院行政诉讼及惩戒厅调部办事林法官，原住民委员会综合规划处副处长。原住民委员会综合规划，客家委员会综合规划处处长江处长，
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零检任视察，哦，在后面哈。文化部影视及流行音乐发展司的黄专门委员，人文及出版司的邓专门委员，哈。国军退厨艺官兵辅导委员会服务照顾处的史副处长，在后面。考检部考检规划司的陈副司长，程序部法规司的谢检任视察，在后面哈。国防部人事参谋次长，这两个人嘛哈，还有没有了嘛哈？好，那咱今日拢总是个案嘛，你来讲两只个案名。那四个案子一起念呐、啊？你四个案子都念了吗？都念过了。四个念的，四个案子都念了。好，那你把后面的案子调出来给我。那个人事，对，对，好。什么代志？啊，你唔先听嘛，听我讲了的哈。现在请先读反族群歧视法草案的条文内容，请先读。我想今天的旁听大概有两个部分，一个是难民法的部分，就是也是两岸关系条例，我觉得都没有关系啦，我也本席也认为说可以，我也赞成旁听啦，但是不要忘记了上次那个姚文智是后面加两个让人家坐在那边点点坐在那为了上纪律委员会主席你做条例的时候要细意啦，那个我请旁听的所有的旁听的人员一定要遵守我们立法院所有的议事规则，那不可以那个大概有一个规定哈。旁听我们没有意见呐，可是你这怎么在前面那边加了一些椅子，这不是很怪吗？那此例一开，把整个我们所有的议事规则把它给破坏掉。那个议事处我们把那个不是前面是官员坐啊，前面是官员坐，官员没位置坐，不对啊，今天没有位置。报完了四楼这边，谁能来一堆啊？反租金收回人拢来啊，收回工会拢来啊，哎呀，所以来超四十个呀。位置太少，要不要协调一下看？那这样子好了哈，那个我们现在有两个案子嘛，我们今天大概有四个案子要处理哈，要进，大概一个是，我来处理哈。现在我们有总共有今天有四个案子，一个是台湾地区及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十七条。那十七条两个版本，一个是跟难民法有关，一个跟难民有关，一个是跟陆配有关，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十七条是由美女的案子，也是跟难民有关。那另外一个案子是反族群歧视法的草案，所以我们现在这样子先处理。我们请反族群歧视法草案的官员先在外面等候。咱今日拢总四案，咱今日四案。啊，我先处理大家当坐啊。我让大家可以坐嘛，我们先让大家可以坐嘛，我们先坐了以后，我们再来决定我们要怎么开会嘛。我都还没有念到说我们的法案现在要怎么处理，我请大家。我现在还没有处理，我先处理，请坐，请坐，我先处理位置的问题，大家。跟陈其迈一样，说你怎么处理就好了。我还没有同意啊，那个赵委员，等一下。我在那边等你啊。赵委员，请等一下。好，你等我啊，但是你不能先讲话啊。对，来。本席先请那个反族群歧视那个我们议事人员能不能？跟那个康源那边借个位置，让他们先在那边等候，然后让我们里面的位置可以有位置坐。因为不是，我们现在有四个案子，我们现在在弄这个顺序哈。
我们现在弄是顺程序发言啊，主席。你现在不当人家，你不当人那个立委到先来的，他没有办法。好，我们休息协商好不好？我们来看位置怎么处理。好，谢谢。那个议事人员忙忙看那个哪一个会议室没有，今天没有开会哈。我们先请一些官员还没有轮到的，可以先到那边去休息，让我们的位置能够够，请议事人员处理。那个党团接一下请宴接待室好不好？啊，因啦，这些中心到了贵宾室，买些蛋块的回去啊，买些干块。啊？中心到了，因来贵宾室买些蛋块的回去。对，会使哦，谢谢贵宾室，会使。有啊，印度公就买来贵宾室。那个刚才几位委员说，等一下哈，没有，我先跟大家报告那个状况哈。因为刚才大家说有一些旁听人员在里面，因为我不确定旁听人员在里面有多少，可是我刚才确定了以后，我们现在在，我先把问题先讲清楚哈。所有的旁听人员目前在我们委员会里面只有杨宪宏教授一位而已，其他的现在都是在中心的贵宾室，并没有进来我们委员会里面。那我刚才问了他们在哪里，他们告诉我说，他们现在是在中心大楼的贵宾室，所以我想这个部分我们会去协商，让他们找一个地方可以旁听。那其实我们委员会本来就可以旁听，这个本来规定得很清楚，包括说我们有什么那个什么团体，好几个团体我们都让他们进来嘛。包括什么公都门，我们也都让他们进来。有公都门的在现场吗？我们都有开放给大家旁听啊，因为开放国会嘛，所以说不让大家进来旁听，我觉得也有点奇怪。好，这我们都讲我们要透明的国会嘛。哇，你都讲是问这个问题啊？我应该问到上礼拜啊，我是在问议事规则，我是在问讲为什么加一排，对不？我是在问加一排在哪里？咱是加一排。我还跟你说我赞成。我看一下，我去看一下这排。议事规则。官员先坐在一位坐罗，所以之后。啊，我将议事处说明啦。来，那个请议事，请议事。来，请议事人员说明为什么我们今天是用这個，因为来，你个说明者啊。
没有，还没有。我们请议事人员说明。发言了，主席。对，我因为我们的心噶，我们的心噶，这个机会。你稍等一下，我进去，给因说明讲为什么加言以字。你先坐坐，好不好？我一定会处理，好不好？程序发言。好，请坐。你先坐一下，你形象不错，请坐哈。来。报告委员会，因为今天列席的官员有45位，那我们这个会议室的位置呢比较少。所以部分的官员就使用旁听席的位置，那旁听呢？今天就用把一些塑胶椅子的旁听。官员旁听哦？哎、欸，不是，官员使用旁听的位置，哎、那旁听者呢，我们就是把一些那个塑胶椅子由他们来使用。我想那个塑胶椅子先把它撤了。那个议事组，我觉得摆塑胶椅子在议事厅有一点怪怪的。我们把塑胶椅子把它撤掉，然后我们来解决里面的那个。我们先休息10分钟哈，让他把议事的，因为摆我们还是坚定的不要塑胶椅子，那等下在摆那个路边当然唔好啦，嘿。好。
报告委员会，因为今天早上民进党有几位委员提出一个程序动议，这个程序动议已经违反了我们上一次开会的时候跟柯建铭委员跟民进党党团的协商，所以刚才我到楼上去找柯建铭委员柯总召，所以我在这里再宣布休息半个小时，谢谢。来，大家看这边，黄昭顺刚刚在上面说要找柯总召协商，协商个什么东西啊？他就在那边纳凉了。大家看看他在那边干什么？上次大搞意识形态去洗头，这一次大搞意识形态到楼上去在那边纳凉。身为内政委员会的主席，不尊重所有委员开会的需求，排了像庙会庙口的旁听席在这个地方，准备给委员做施压，不照议事规则，不尊重官员，甚至还要求官员离席。我认为这样的主席根本是搞意识形态，不是来开会的。我们严正抗议。我个人主张，如果征得内政委员会委员的同意，我们要把他移送纪律委员会。这一种造成社会分裂不安、大搞意识形态、不认真主持会议的招委，他现在要去哪里？我们看他到司法委员会去干什么？去洗头吗？去按摩吗？还是要去搞一些什么奇怪的勾当？照片就在这个地方，谎称说去找柯总召协商。我们刚刚在处理的是旁听问题，他说休息十分钟，现在在搞什么？要不是陈其迈委员、杨志委员去把他抓下来，他也不回来。那回来了以后，又编了一个理由，又休息三十分钟，浪费内政委员会开会的资源，我们严正的谴责。现在我个人主张，如果真的各位同意，我们马上联署把黄昭顺招委移送纪律委员会，浪费所有官员的时间哭坐在这里，浪费所有委员的时间，包括国民党委员的时间。那些他所关心的，如果他真的关心的话，那些团体现在也耗坐在这边，包括杨宪宏先生，这是什么招委？这是什么主席？我们严正的抗议。哎，今天我刚刚听了我们民进党的委员在谈话的时间，我说这种就是冤冤相报何时了。但是民进党的委员讲得非常义气天英，好像为国为民在服务。今天这个只是一个小插曲，当然你现在新闻记者很多在看，你们希望说大众的传播出去。那我们讲上一届的内政委员会，我们等到十二点看不到主席，晚上等到八九点也看不到主席，所以这个是议事技巧，是看人家如何运用的。今天看这样的场面，民进党所有委员他执政之道的心态仍然非常的骄傲，他不会谦卑，不会去倾听，所以今天这个地方我鬼扑，但是在我感觉上并没有什么主席有什么不对的地方，因为这个议事技巧大家都会去应用，尤其少数对多数的时候就要应用议事技巧。我们以敌、我不能讲敌人啦，我们是朋友啦，我以民进党以前对待国民党对待官员的做法好、唯唯诉诸在，所以今天也不要生气。如果有在内政委员会的人，我相信以前上一届内政委员会好、所遭遇到的情形，官员非常苦，等到晚上十二点还找不到主席回来，所以今天我也请大家忍耐，你们学养自修的功夫，不要今天在这边讲啊，鬼也莫阿明东西，迄落讲啊莫阿明东西，道理在，但是确确实实的情形，我仍然要把这个道理讲出来，因为我不讲假话，我也不做假事。所以今天稍微你们学习忍耐，人多的时候不要这样子来做。以前国民党人多，对你们民进党的委员都有礼遇啊，什么事情协商讨论，现在没有，你们要举手表决，欢迎你们来。但是台湾不要走到美国的麦卡锡主义，不要走到日本的军国主义，
不要走到西班牙的法西斯主义，不要走到德国的纳粹主义。台湾这种情形慢慢在延伸了，让反对党多发一些声音没有错啦，多谦卑，多忍耐一下啦。不是恁讲恁个搞，大家都袂响的啦，是会响的，快去学，别学个几个功夫。讲难听的，受苦不是你们，是那些劣习的官员啦。好，记住，以前你们在施之国民党的手段里面，我们感受良多。谢谢。主席，阿拉伯主席啊，各位官员，我们各位啊媒体朋友啊，这个本席在这边强烈的主张啊，上来这个发言台的啊，不能像刚武有委员一样啊，逻辑错乱，似乎啊让人家感觉今夕不知何夕啊。陈昌明，你个干球？什么？你们今天我们的主席不在，主席不在，然后就变成我们人多，而且什么麦卡锡主义、军国主义？我们的胡说八道啊！国会殿堂不容如此胡说八道啊！什么叫我们官员要忍一忍？我们的官员在这里空转啊，为什么今天会空转？天底下哪有一个委员会在当主席的，可以放着议事不管啊？自己跑掉了，爱休息十分钟就休息十分钟。中间没有任何争执，一进来又休息三十分钟，不开你的散会嘛？干不是安尼？啊，无是安怎？好，我无我起来过。我足怀疑你敢那啥叫麦卡锡嘞？我看你是麦卡伦牛小姐啦。这个、哦、实在是让人家感到非常遗憾的，就是说。我们委员会里面，本席今天所提出来的是按照整个议事规则61条的规定，我还跟主席表达，我们希望可以有人来旁听，但是不是像有点像私设刑堂，因为摆几个旁听席，然后呢，把旁听席的啊全部把人家给清掉，那要前面的人是利益团体到里面来，这个对吗？我们希望我们可以理性的来做审查，我们都没有意见，大家来说理，而不是用这种莫名其妙的一个议事的方式跑去哪里了？谁知道？这个前科累累啊，哪有这样的一个主席啊？所以本席建议啊，移送纪律委员会啊。你是要跟你麦克龙跟传哎，刚刚听了民进党两位委员的话，我觉得大义点难，但是今天在场的所有如果新闻媒体记者啊、哦、包括电视台，想想上一届的话，我们要找主席找到晚上12点，晚上8、9点，现在还是白天，当时休息一下可以休息到3个钟头、4个钟头，这个历历在目啊，心有感触。那不，你可大概没有来开会。哎，好、哦，因为你是后边才来，啊，那个4年之内啊，常常找不到主席啊，所以这点我很钦佩民进党在开会的议事技巧，他在拖在延，然后用议事规则。各种手段都来，啊，国民党都非常的忍耐，好、哦，所以我们跟你多学习一点，你也让我们进步一点，以后开会的时候大家会更顺利一点，好、哦，啊，刚才你讲噶，我你只那种委曲求全在，啊，姚委你要换我不反对啦，你也是里面的一份子啦，啊，我不敢你征求我同意，我看到你来了，你未来有希望的人啊，哈，是麦卡伦不是啦。麦卡锡，哈！下面我改讲，我讲麦卡锡，你特别抹黑我、丑化我，再改为伦。啊，你以为脱欧了就改为伦就可以了嘛？英伦对不对？不要这样乱指摘嘛，乱污蔑嘛。好，谢谢。
好了，会议的空档了哈。我也针对陈昌明委员刚刚所指教，还有这个今天所发生的过程，做一个跟大家做一个报告啊。我想让大家把事情理得更清楚啊。这个陈昌明委员刚刚所提的，啊，所谓的军国主义、麦卡锡主义和法西斯主义，哈，这我们完全无法接受啊！这个真的是不知道今夕是何夕啊！其实大家在场啊，都是经过民主的选举啊，今天在这里啊，我们是在一个公开透明的程序底下啊，我们希望能够就法案的审查、就议事的规则都能够顺利来进行啊。刚刚陈昌明委员说，哎，过去我们的招委啊，到晚上12点啊，还找不到人，这个他可能忘记了啊。就算啊，利用议事的策略啊，休息到晚上啊，其实也是为了等你们人都完全走开，我们还是坚守在这个议场上啊。而且中间呢，啊，要记得啊，这就是上次黄昭顺招委他在主持会议的时候啊。他在5点半或者5点，我们的会议的时间，啊，其实民进党过去是少数，招委要想要开到晚上12点啊，也是要利用国民党委员啊不想开会，啊，因为他们都不在，才有机会说延长会议的时候通过，然后继续开，啊，陈昌明委员可能忘了那一点，因为那个时候他多半都不在。这个才是议事策略啦，好，而不是说违背议事规则，然后想散会就散会，想休息就休息，想到别的委员会就去别的委员会。好，今天我上来讲，我特别提一下，因为刚刚这个本党两位委员都认为说要送这个纪律委员会啊，不巧，上会期我就是被国民党送纪律委员会，好，就是本席啊。那本席做了什么事呢？本席开放给黄国昌还有他的一位这个同事那进来旁听，哦，那这个旁听之前，哦，我们跟他非常有一个非常严肃的协议，就是旁听的时候完完全全这个不能讲这个任何话，哦，就是严守旁听的规则，哦，目前我们的议事规则第61条其实委员会是不可以旁听，啊，但是因为立法院因为议事空间还有立法院的这个媒体的运作，啊，其实我们包括媒体的旁听，啊，或者是其他团体的旁听，啊，过去有一个这个惯例，我们让主席，啊，基于议事顺利的进行来考量，啊，所以当初我跟黄国昌来旁听是因为有这样的一个严肃的协议。黄国昌有没有遵守？有，黄国昌从头到尾没有讲半句话，只有在散会以后，啊，散会以后才大声对这个张庆忠委员提出抗议，啊，但是哪怕如此啊，国民党委员你要听一下啊，哪怕如此啊，主席在台上，议事人员大概都还可以，都还依稀记得，啊，其实我是在维持秩序，哪怕已经散会了。我还在维持秩序，我在那样的情况下还被国民党多数主导的这个党团送这个纪律委员会，啊，在这个大家看立法院公报第74条，啊，所以我们旁听有旁听的规则，啊，议事进行有议事进行的规则，啊，我希望这个国民党不要，还有陈昌明啊，不要无限上纲啦，啊，不要麦卡锡、麦卡伦都搞上来，啊，今天我们就事论事啊，我们在讨论这个两岸关系条例或者国际法也好，我们相关的权益，民进党已经宣誓，我们是一视同仁，不管是对人权的保障或者对国籍的管理啊，我们相关的考量是一视同仁啊。所以不要在这里见缝插针，然后利用议事，不断的让这个事情，被意识形态化，好，让这个事情，自私欲分，
好，所以我想刚刚两位委员说要送纪律委员会，好，这个本席有切身之痛了哈，切身之痛。那如果主席还是这样依然顾我，我也支持，哦，我也支持。以上，讲完话的准下一个发言。刚刚我听到姚文智委员的发言，也是台北市未来具有前途的一位明星。但是姚委员，我一向很尊重你，你讲话很实际、很实在。但是今天讲了一些话，我觉得有违背常理在。以前啊，讲到张庆忠，我始终张庆忠委员关于胡茂的协议，我始终是一个冤枉的事件。那个公听会开了两年半，开了80几场，民进党一直在主导，你们一直在艺术的悲歌上，所以造成他一生之痛。那我现在举一个例子，以前内政委员会的时候，我们如果讨论那个艺术路，那个叫什么？那个艺术路的那个叫什么？不是麦卡伦了，他没有喝酒啦，啊。那个承认那什么啊，确认议事录的时候，我记得每一个招委大家有没有意见，好，没有意见，好，我们这样通过，有意见上台讲话。那这一次的那个什么条例啊，好吧，陈其茂的那个什么，哎，不是胡茂啦，上一次那个通过的那个什么哈，不是啦，不当党产啦，你安尼搞讲呀？你们那现在法令都很多啊，让我就觉得有时候不晓得搞哪一条。那个陈其迈厉害在哪里？有议事规则里面有谈到要以书面申请，但是委员会里面没有指明要不要议事申请，他用这个来污蔑、丑化我们国民党，说我们不认真。那我现在不把你学会不然点出来的时候哦，你也断章取义，你是专家啦，我很不客气的批评啊。所以你他说半分钟，你20秒就过了啦，哦，所以这个人你不要说哦，今天用这样的一个标准，明天用一样的标准啊。今天我为什么刚刚谈到说很多问题仍然存在？其实我们的主席，他仍然是向民进党学习以前你们所发挥的精神，你们要忍耐，要等待，你们要学习谦卑，让事情两方面能有协调的空间。我们要团结在一起，对不对？哦，咱这勇敢的民进党的立委，哦，您刚才起码就勇敢，别人讲安尼来对阮这国民党的立委都还勇敢的呀。哦，所以我今天仍然在讲以前所有过经过的事情。好，我们都历历在目啊。那个黄国昌委员来的时候，他是不讲话，最后面他抢一个镜头，大家把这个镜头一照出来，让张庆忠当选，你是帮凶啊！哎，姚委员，我在跟你讲话，你看、啊、你真的是帮凶，你们设计好了，那时候怎么5点半、6点半新闻记者还没有走？没有啊，黄委员呐、啊，好，当选好的都不谈了、啊。啊，再讲明白，我就觉得说你们居心可失啊，你们嘛，所以今天你各位想想看，5、6点还有记者在那边等着，晓得发生什么事情了，所以你们是阴谋家，你们不是政治家，啊，你们不是诚实的一个人，所以都在你们安排之中，不要一直骂我们主席怎么样啊，啊，被送纪律委员会也没有关系啦。我、哦、相信社会自有公平在，我是把以前的事情原原本本的道出来，让大家能了解啦，希望你们体谅一下啦。哦，一个法案不是要过的时候，仍然向你们以前学习的地方要太多了啦。啊，庄委员，你有意见？来，你可以再继续讲。休息30分钟，中文你看不懂吗？
来，我们现在继续开会哈。哎，是刚才重点。那个，请柯总召发言。柯总召，观众们，你去发言，姐你发言。啊，用这出，那以这出，对吧？我白来。来，主席。那主席，各位同仁哈，我想今天叶政，刚才在楼上是在处理促转条约议事处签订，那黄昭胜委员突然跑上来找我，那我说等议事处签订以后我就下来，我们来回顾整个内政委员会，也就是说有关于哈这个两岸人民关系条约审查嘛，那上一次我们经过大家协商都同意，所以本来是要议事处从议事确定会冲突嘛，因为黄昭胜委员对于这个开会时间上，他也承认错误，是到五点半，不是到这个六点四十五。好，那有关于上次议事录上面有所提的，就是说第三项、第四项，好，第一项是人民请愿，第二项是询答嘛，好，那接下去有关于开会时间通过以后，他会从包括会议案哈，他会时间通过以后所做的决议都不算，啊，等龙国后哎，我希望大家就切守这个哈。那就好好审查，啊，这是上次大家讲的。那我不知道今天突然发生什么事情。刚才我进来书看到是有关于议事规则六十一条的问题，那这变成一个新的题目了哈。那民进党有联署一个说有联署一张哈，一张有关于有关于这个哈，这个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出哦，这个国际法等哈，经过广泛且很品质讨论后，再来审，再来进行。我想这个也不必的哈。我们今天都是要来好好审查。那今天只有排两个法案嘛，哦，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以及啊，哦，族群歧视法。那我们大家哦，就好好针对这个加以细审，好好审查。但是可能主席你有一点要处理哈。刚我们楼上是有关于原住民转型争议。当然也有很多要来旁听的，好，哦，那经过协商，当然也没有什么旁，也没有开放旁听的，好，哦，那今天就是真的应该就是说旁听席长还要增加很多人坐在那里哈，哦，今天姚文智委员也在这个地方，好，哦，那上一届好，哦，为了当应该服务啊，有关于选罢法的问题哈，哦，共同公投啊，好，哦，的修正，在这里开委员会。然后，这个姚文智委员开放两个人进来旁听的，我印象很深刻。有一个叫现在立委叫黄国昌，黄国昌一直坐在后面的旁听席上面，从头到尾不讲话。等到散会以后，他冲到这个地方，哦，然后一直追出去去骂张清忠，因为这样的行为，哦，开放旁听造成这样的冲突，哦，姚文智委员还被国民党党团，你都你那么急啊？送纪委员会排上委员会的议程，有没有这个事？有吧？好，哦，那种共和够了。他开放两个人进来旁听，而且坐在后面，坐在最后面，从头到尾黄国昌都没有讲过一句话。等是散会以后，他冲到这个地方，然后一直追出去骂张清忠，就被送纪委员会。那今天我们应该针对这个问题来讨论哈。委员会开放旁听，从我进来立委二十几年来。我一直认为这个不妥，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委员在审查法案的时候，不同立场，过去哈，啊，结构技师、搞土木技师，那争执之厉害，好，啊，也审查电业法，台电员工全部进来，根本没有办法开会，审查一条，他们就开始抗议，然后在后面，那么秩序没有办法维持。即便我们在野党的时候，我也因为照议事规则是没有开放旁听的，照宪法只能够设人士来做报告，目前只有这样。那目前这个情形，我们再回到刚才，哦，这个姚文智委员会开放旁听就被送纪委员会。那今天讲为了旁听的问题哦，今天这个时代已经非常透明了，全程转播，哦，连电视台都有。大可不必如此哈，进来哈，造成大家情绪性冲突，所以主席在这个点上面应该有所裁决的。这个裁决以后，我相信哈，这个议事应该能够
顺畅的来运作。好，我想这个立法院里面每一个人讲话对他自己负责。民进党的主张，民进党核心价值，我们是坚持的。当然经得起社会，不管新住民、后续陆配等等的诘问。有关于陆配问题，过去在民进党执政的时候，从11年降到8年，那是蔡英文当陆委会主委的时候，11年降到8年。我告诉各位，那个11年降到8年，连我们党团内部都很大争执。我们党团曾经为了这样11年降到8年，我们内部一个礼拜开3次的党团会议，对这个降低年龄、降低这个期限有意见。但是终究我们内部沟通以后，好，那就照通过8年以后到6年。今天到底6变4等等，各党有自己的坚持，各党有他的理由，所以这好好论证没有关系啊。讲话大家都要负责，所以大可是不主席，我们先处理这个哈，我们让议事能够顺畅。至于刚才所提出的民党提出那个，我们可以收回，大家要就好好进入程序来审查，这样的话可能比较妥当。否则的话，我们刚才楼上也没有开放原住，那个是比这个更敏感了、啊。那原住民转型正义条例总共有5个版本，哈、哦，有5个版本，有的有郑天才、廖国栋等等，时代力量都有，亲民党都有，包括陈英委员的都有，总共有5个版本。各强调都不同的样态，也有还我土地等等，也要补偿赔偿、权利回复等等。那个难道会比这个不敏感吗？楼上也没有开放啊，楼上得打个叫伯来的后吧。好、哦，是不是这样？主席先把这个事情处理好以后，我相信整个议事应该能够顺畅。好，委员会，谢谢总召刚才的说明哈。我想今天早上就是因为那一张，其实大家都好，你们收回去哈。那也跟委员会了解一下，因为其实现在我们现场的旁听只有一位杨宪宏教授，其他陆配的部分我们已经协商让他们在那个中心的贵宾室。那如果哈，没了，以后我都就可以收起来呀。没有那些全部都是行政官员呐、啊，因为今天2个法案。哎，叫干了，你等下去点名哈，柯总召你们可以去点名哈。那我们现在就进行我们整个的议事哈。那我们接下来就是这个不用念了嘛。我们现在就是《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修正草案》的条文已经先读过，所以我们进行协商处理哈，请把位置排出来。这个学生，就一条，没了，弄掉了啦，弄掉了啦。上次已经发现过，都讲到我那了。另外一个是反歧视的嘛，哈，那个反歧视的条文，我们那些有一些官员是跟反歧视有关，我们这个完了，接下去用反歧视的，所以如果跟两岸关系条例没有关系的官员，可以到贵宾室去休息。好，谢谢。来，那个各位委员对第17条有几个版本？来，请议事人员。
不用，不用，不用，不用。他们的书面意见在哪里？这个不用，不用，不用。来，请问各位委员，对第十七条行政院的提案，现在有三个提案，一个行政院提案，一个尤美女的提案，另外还有一个行政院有两个提案哈，我们一项一项来，好不好？好，那请问各位对第一项有没有意见？就是15560号。15560号，然后15561号，还有一个尤美女的第31个人的提案。第一项我们一项一项来，好不好？前面这里应该第一段应该没有意见吧？我请教一下哈，这个是三个案并案在审吗？三个案并案审吗？第一项有没有？第一项就不用，完全没有修改，我们就还是一样哈。那再来前项这里，第二项有没有问题吗？哈，来。来第三项哈，对，第三项就是依亲居留连续三年且每年居住183天以上者，得申请长期居留。原来的条文是4年，这个部分有没有意见？有意见。来，请麦克风。好。主席齁，有关这个行政院版的提到居留的部分齁，那其实我们在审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第17条最重要一个概念，就是陆配跟外配都是我们的新住民，所以都应该要平等对待。那观念非常清楚，就是这个身份从严，生活从宽。但是现在在这里面会发生一个问题齁，如果提到这个定居的期间会发生一个问题，就是陆配跟外配齁，很显然的不平等。好，陆配现在我这边手边有一个表哈，陆配现在只不需要放弃国籍，外配需要放弃国籍。有关居留的期间哈，申请定居免财力证明，那陆配不用财力证明，外配需要财力证明。然后包括考试的部分哈，陆配不用，外配要。好，那申请定居这里非常奇怪的就是说，他陆配的话可以说申请双亲来台定居，那外配不可以，所以这个就违反我们一直在讨论的所谓的平等的原则啦，违反这个平等的原则。所以如果就行政院版这里讲的居住一定期间，这个期间是多久，那这个内容到底是怎么样，那这个有没有顾及这个陆配跟外配的衡平性，这个应该是行政院要说明清楚啊，这应该行政院要说明清楚啊，所以这个部分如果没有办法造成实质的平等，只是6年改4年，我们认为没有办法接受。现在还没有讨论到6年改4年，现在是说居留的连续三年的申请长期居留的这个部分，大家有没有意见？来，那个林立产委员，林委员没有意见，没有意见。好，你就是来请陆委会。对，的确就是说在这个地方，因为他这个是这个阶段齁，以前本来是4年，那你现在连续3年，等于就是把他的这个年限是缩短了。可是我们就是发现说他这个在这个过程当中外配的话，他需要就是说他有一个多出来的一个程序，就是说要规划，那规划就会多出6到9个月，甚至是超过1年或2年的时间，而且外配要提出所谓的这个财力证明哈，外配也要有通过考试，这的确是我们发现，就是说我们强调的所谓实质的平衡的话，那这个陆配外配就是所有新住民实质条件要平衡，就是说这个是必须要把国籍法。移民法，还有就是把两岸关系条例，我们都要把它拿出来哈，来加以比较，做一个更衡平的考虑。好，那个徐委员、林委员，来，就一个徐委员、林委员，然后庄委员哈。有关于这个陆配和外配的部分哈，赵委员，这个我本先要讲一下，
因为我们在这个外配的部分是用国籍法嘛，但是陆配的部分是用两岸关系条例。这个在这个蔡总统在讲这个我们要推动这个部分，也是用中华民国宪法还有两岸关系条例来做我们陆配的部分。如果我们陆配要放弃国籍，那请问，那您就是认为这个陆配的部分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吗？您就是两国论的嘛？好，这是用两岸关系条例的部分嘛？那你如果是外配的部分，其实我们在友善的配偶的部分，我们对有那个配偶的部分，我们是必须要友善的环境。而且如果你这个部分，其实更应该在国籍法的部分来放宽。既然他为要成为中华民国的这个配偶的话，我们的这个国人的配偶的话，为什么还要提财产的证明？为什么？你是不是变成他会觉得说，我们那时候是不是设定这个部分就是一个歧视呢？就是觉得外配嫁进来以后，第一个因为他的经济条件不好，所以你要提我们的这个财力证明的部分，其实这就是一个族群的歧视，所以这个是不能等同而论之的。好，所以在本席在这里持反对的意见。那个，我们支持行政院的条文，我们反对是刚刚的发言了哈。那我觉得说，刚才我们李委员讲的，我们陆配的部分要放弃国籍的部分。是，我们赞成法案，那您赞成吗？当然反对啊，因为他讲清楚啊。好，那我现在要谈一下，我们新住民不管陆外配了哈，我们都支持横平。那所谓横平的话，如果我们外配姐妹是要放弃国籍，陆配姐妹这边如果是不用的话，我支持未来国籍法也把财力证明拿掉，陆外配都支持把财力证明都拿掉。这是我个人身为新住民，我觉得如果要去把所谓的平等、多元平等、尊重包容的话，多元平等、尊重包容就不要有财力证明的话，我们陆委会这边就可以先处理所谓六改四，那未来国籍法那边可能的话，也请我们委员会，既然这么发言了，那我们支持我们外配的财力证明也把它拿掉。那第二个，我们放弃国籍，其实我们陆籍姐妹放弃户籍也非常的困难。我们陆委会不少知道，我们放弃户籍，不同乡镇、不同他们不同省份要花多少时间，您有去评估过吗？请陆委会帮我们评估不同乡镇不同省份的陆籍姐妹放弃户籍到底要花多少时间。那我觉得这些都可以去做一些调整。那立传还是觉得说，我们六改四，希望在大架构上面，请大家委员会支持我们新住民的。我觉得这个是对我们姐妹来讲是一个族群问题。那如果要谈到政治议题的话，请放高去谈政治议题。那在新住民，因为我们已经是国人的媳妇了，我们是配偶，我们生下一代了，请大家支持我们的横平。那至于财力证明放弃国籍还是相关的，要多久的话，我觉得说我们都支持横平啊。赵天麟委员，好，谢谢主席哈。其实我必须真的先表达一下，说我对这件事情的看法。民进党的主张其实跟刚才徐正伟委员、林立昌委员讲的有什么不一样呢？你知道我们林立昌委员刚才试图可能想要扭曲李俊毅委员的话，变成说好像我们民进党认为我们的陆配必须放弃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籍，才叫做跟外配横平，这并不是我们的意思。我们知道移民政策对台湾来讲，世界各国来讲都是很严谨的规范，只是因为中华民国台湾，我们跟两岸之间有很多的特殊性，所以我们并没有要去改变说它规范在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或国籍法的问题。我们的主张也没有要去触及到变成一边一国，好像为了我们要让这个陆配跟外配一样困难，所以我们必须要让他放弃中华人民共和国国籍。其实李俊委员跟民进党都没有这个意思，也请你不要在这里框下这个帽子。好，那我先做这样的表达。好，那但是你要表达的是说，正因为两岸的特殊性跟国际的特殊性，虽然都是移民行为，它的不一样，所以对立场委员我要提醒你，
我们现在在讨论的，因为没有其他的配套措施，我们在讨论的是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所以如果我们先处理完这个部分，而财力证明、规划考试、居留规定、居留时间、放弃国籍时间不在你现在优先的考量，我会比较意外，因为你代表的是外配进来的部分区立委。这个法律只要一旦通过，立刻对外配就不公平。所以在我们来讲，我们想要追求的是实质的公平，希望不管是陆配外配，把身份取得、居留时间、放弃户籍或国籍的时间、财力的证明等等的敲好公平，让不管你是来自于中国大陆嫁过来的新娘或新郎，来自于东南亚跟其他世界各地进来的外配，在中华民国台湾都要有公平跟反歧视的对待。这一点其实我们的看法是一样的，但是我很害怕的是这样的排案为什么我们一直在抗拒，就是说它会形成一种错误的印象，好像民进党逢中必反，好像民进党对陆配不公平。我们没有这个意思，这也不是蔡英文总统的宣誓。所以如果待会真的必须要让我们去做这样的处理，我要先在这里定调跟表态，因为我是民进党负责两岸事务的主管，我们支持陆配跟外配要有横平性的考量，但是我真的很希望能够在移民法、国籍法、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弄巧合公平，不要让陆配感到不公平，也不要让外配感到不公平，这是我们的看法。谢谢。好，我可不可以先说明好不好？因为我这个礼拜排案，今天只有排两岸关系条例跟反族群歧视法。其实我本来有要把国籍法以及移民法全部要放上去，那我礼拜三跟礼拜四的议程我全部都保留，我就是希望今天我们讨论完了以后，陆配跟外配都能够横平性的考量。所以我们这里也有一个临时提案出来，包括说财力证明等等，我想这个部分我们应该删除的我们都一起删除。那同时呢，在我个人来讲，我认为我就是不承认中华民国共和国的国籍，所以我想这个部分我们怎么样来横平性考量我都没有意见。好，来接下来我们请刚刚是谁？哎，陈昌明委员，然后那个洪委员哈，哎，对，林立省你放后面哈。哎，主席啊，刚刚听到各位委员的发言，啊，今天有很大的改变，大家已经协调沟通，但是据我以前的经验，大概这个条文啊，在上一届你动也都动不了，所以这表示民进党执政了以后，对中国大陆政策的改变。哎，赵伟，你负责这边，我要听你的观点了哈。不是别人去辩诉啊哈，要讲了借力的起来，放弃财力证明哈，包括那个外配，都一定要把它废除掉。但是我们要务实，很现实。其实你讲的很大方，但是你叫它横平的话，所有问题，所有台湾存在的矛盾，就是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如果以两岸两岸关系条例来讲，这个国到底你要不要把它变成，你就要放弃国籍，表示承认中华民国，就变成两国论了。那你们现在的改变很好，我相信也发出了一个信号。我相信现在很多人在仔细听这些问题，这个里面我是觉得民进党对中国大陆一个政策的一个改变的一个开始。啊，至于陆配跟外配这个里面放弃国籍的问题，这个要好好考虑，好、哦，这个你要公平的话，表面你是同意，但是你为了平等观念变成大，这一点如果没有平等观念不同意，但是在特殊的状况，好、哦，这一点我相信不要坚持下来，并不是不平等，因为我们现在自己的政府几十年都没有办法解决的，叫我们来解决这个问题，你按的话光你听好不好？规章，你两岸的关系永远存在这样，所以这个没有办法来解决的，我们把它存在，这个就是你们讲的求同存异在，好、哦，求同存异在，所以这一点我相信你不要坚持的时候，好、哦，大家这样过，然后两岸的问题再慢慢来解决。如果依照赵伟你所提示的这样要两岸平等了，这样障碍也没有用，等于你要求大陆的新娘，大陆的嫁过来这边都一定要放弃国籍的话，这个问题确实很大。好，不是不是，我是建议你刚刚谈的，我提的重点在这边要平。啊，哦，你这个发言人真的讲要很严谨，你们两个哈。好，不要跟这个更正，我的听的意思是这样哈。啊，这个很好的一个现象，因为
我们是一样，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再来谈这个事情。如果你把它扯在一起，这个问题大概很难解决了。我希望真的要启动这一条很重要，代表我们发出的一个善意出来在。好、哦、啊，我希望这一点在民进党，我觉得啊、哦，在言辞中你们要保持弹性啊。啊，现在开始看起来不会逢中必反，不然以前呢、啊，像我们的张志伟要去上台都很困难。你怎么搞后面？哎，啊，这一点我觉得可以考量一下了。啊，那个公平的态度啊，其他的大家都依照比例了。那个陈委员，好 ，OK 了哈，大家都了解了。主要国旗的问题。来，请洪委员。哎，主席哈，我想哈、哦，那个主席，我们现在是讨论到第十七条的第三项嘛，对不对？第一项、第二项，大家都没意见啦、啊、吼。主席，你都要是不是安尼讲？第一项、第二项。不是第一项、第一项、第二项那边都没有人事修改，对啊，这个、都没意见嘛。对，现在是、啊、现在是讲第三项嘛。对。那第三项的部分，它的重点是在一亲居留满四年。四年跟三年，对对 对, 对, 对。那我想那个正院版的15561号跟15560号，那个正院这边是不是可以说明一下？因为现在我们有三个案子同时在看呢、啊，包括尤美尼委员的，哈、哦，也是，他是跟15561号是一样的啦。那、啊、我们现在是在讲这第三项而已、嗯，我们是先把第三项处理完。那是不是请那个张主任，你可以解释一下15560跟15561有什么不一样吗？那个洪委员，我跟你说明哈、哦，15561跟15560哈、哦，六一的部分是政治难民的部分。的后面六零是陆配，六一是政治难民的部分，主要的精神对。所以哈、哦，尤美尼委员的他也是跟15561是一样的嘛，所以本席认为说、哦、本席是支持尤美尼委员的这个第三项啊。尤美尼委员的最主要在修正，也是在做政治难民的部分。所以后面这个案子就是15561跟15560两个案子的精神不太一样，所以现在都提出来了、啊。没有没有提出来的话，就是因为两个整理好了以后，我们通过的话，我们在并案再处理。对，所以前面好，那我们现在一主席啊，第三项，陈委员，这个按照我们现行的这个宪法跟宪法征修条文的一个规定这个有关对于大陆人士跟这个其他国籍的这个人士，他在一个法律的一个适用，他是有不同的一个规定，啊、哦，那这个当然是基于说这个两岸关系的一个特殊性啊、哦，那我们应该还是要按照这个相关的啊、哦，在整个不同体系的法律规定来适用不同的这一个人士啊、哦，所以就有关包括难民。包括这一个吐蕃人、哦、跟这个大陆人士啊，这个相关的这个规定，本来我们在上次的这个委员会里头讨论这个朝野大家都有一个基本的一个共识啊、哦。那至于说这个外配啊、哦，它是在我们现行国际法的规定里头去规范他的，包括他怎么样去取得居留。啊、哦，跟他的一个国籍的一个取得，这个是另有相关的一个法律规定啊、哦。那假如啊、哦，大家都同意说好，那就把这一个啊、大陆人士要去比照这个所谓的这个外籍人士规定，那这个是国民党自己改变立场哦，这个是国民党自己改变立场哦，啊、哦，那所以我们是认为说，既然大家对于这些争议啊。哦大家是有共识、哦、那我们今天就应该是就这个法条的这个部分，大家来好好的来就修法、哦、所以我是比较主张这个部分、哦、这啊、必须是所有的啊、包括这个外籍人士等等，这个是大家全部来做一次性的这个考量啊、哦。那在还没有做一次性的这个整体性的一个考量，我是建议维持现行的条文不做修正。还有其他的意见，林立场委员，然后再来是陈委员哈。林委员讲完，哎、欸，好，陈委员先讲，第一次发言，嘿、欸。
在这里我先表态一下哦，因为亲民党其实一直以来是反对任何歧视的哈。那刚刚我们有讨论是针对取得身份年限的，那本席认为就是要比照，就是我们的态度其实非常的明，就是非常的清楚，就是还是希望要能够比照外配。那如果因为今天的修法对外配不公平，刚刚林委员也有提到，那是不是到时候再麻烦招委再排那个修国籍法嘛，都要共丢嘛哈。所以我会认为说，陆委会其实主委提出来的问题应该都不是问题，因为一刚开始我如果没有记错啦，主委也是支持的啦，所以不要说跟那个邻居说道理一样，马上改口，马上自己被摸头摸掉、哦。那所以我就觉得说，还有关那个，因为刚刚主委有谈那个规划的问题，但是基本上规划的问题路配应该是没有，因为我刚刚跟林委员再确认一下，好像就说你也可以同时要求他就是放弃户籍嘛，对不对？所以对路配来说，放弃户籍其实已经是一个很，就几乎已经是回不去了，这个就要再回去也很难了啦。所以回归到这个，如果说你认为说外配有规划的问题，那外配部分太严，我们可以去修。譬如说，那如果这个，而且外配这个问题也不是主委您的业务，你主管的是路配嘛，所以说我们是要如何增配，针对路配的权益来讨论，这个是重点。那再重新强调一次，路配它本来也就没有规划的问题，这个主委你也很清楚，所以你应该是表达您的立场，因为不是你的业务的部分，招委礼拜三要排国籍法了嘛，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而且刚开始您也是，我哪无记唔到，你是支持的啦。跟委员报告，就是说，我们强调实质性的公平，就是说外配，大家以为他四年可以拿到，他其实不是，因为他有一个规划的时间，那这个规划会多出六到九个月，甚至是超过一年或两年。所以我上次一直强调，所谓所有新住民实质的公平，就是说，因为大家以为外配四年可以拿到，其实不是，你要把他四年，他还要外加规划的时间，其实是超过四年的。没有，所以主委这个整个程序是这样。主委，所以那个部分我们可以修正。不是主委，这个拍谁好？再找好发言。这个就是说，我们讲的，我们的立场认为，我们反任何的歧视，所以陆配跟外配本来就是一致的。我们也希望未来是比较稳。可是你的业务外配就不是在你的业务吗？这个啊，礼拜三我们就要排，不论财力证明也好，或者是户籍好也好，国籍也好，这个我们之后会再讨论嘛。那现在是针对，因为主委您坐在这边，那我意思说，你刚刚提的是所谓，就是说陆配有所谓的规划问题。那我现在只是跟你说，时间上不只是，你不要用这种理由去那个啦，我觉得应该更具体的理由啦。就是说，大家一直以为外配是四年拿到，其实不是，是四年在外加六到九个月，甚至是超过九个月，可能是超过一年或两年的时间。公平跟一致是大家，而且在这个中间，他有一个完全是没有任何国籍身份的这样的一个程，就是说他会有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到时候我们如果给了陆配以后，外配团体也会表达他们不同的立场，就是、我就说他有一个阶段，他是完全是没有身份的外配，有这样的一个阶段存在，所以我说我们必须要再找这个外配团体，还有所以就是说我们强调外配，你一直担心外配这个，我感到觉得，我是说外配跟陆配能够修到大家的标准，或者是未来的标准是一致，这是大家的共识嘛？应该大家都没有异议嘛？那我们现在只是说，你先给陆配四年，之后外配的修法我们也可以比照啊，而且修法来比照，这不是你的业务嘛？但是所有的新住民，我们强调都是。就是说我们一定要有一个横平的，要有一个公平的对待，我们不反对啊，不反对。但是，所以就是说，社会上大家有不同的意见，所以我们必须要更周延的、更完整的来加以考虑。你有资格跟外配保持这个权益啊？大家丢啊！就那个，其实哈，我觉得现在应该不要去谈到放弃国籍。那个主委，我先跟您提醒一下，如果再这样谈下去，哈，变两国论也很麻烦。我觉得我们的主张还是求同共，就是求同共益啦。那我们一起来这件事。那我觉得说，哈，这块
我们可能的话就在这边先修完国籍法，那边我们还是主张财力证明，国籍法那边也把它修掉。那我再强调一次，我是新住民，新住民的名称就是不是只有外配而已，陆配也是新住民。所以呢，我既然代表新住民，不管陆外配的相关的权益，我觉得说我们台湾是一个民主的，应该可以让我这个新住民来为新住民发声，不会计较那么多啦。那不管我是哪一国来的，我觉得说我们一样都是新住民，请大家尊重啦。那我觉得说在这边我们陆配姐妹这边希望说，主委您那时候的那个答应，我希望是可以一样去横平，那这边就是三年，那再来下面我们可以改一年，那至于文字上面可以怎么去调的，我觉得说大家可以来讨论，谢谢。好，那个接下来给吴其敏委员，然后尤美女委员、李静怡委员。好，主席，针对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十七条哈，包括两岸的十七条里面哈有三个版本嘛，包括尤美女版本，但是本身哈，它单约的是因为咱的配偶哈，咱的陆配跟外配的话哈，差别很大哦，但是咱陆配哈免才艺证明，免考试双亲又可以来定居又免放弃国籍，但是你外配一定要放弃国籍一定要有财力证明，要有考试，包括定居是采用探亲所以讲吼，为了一个公平正义啦包括讲陆配以及外配我们还是要考量到它这个公平性所以未来哈，在咱的陆配咱要推动的，那么还考虑到外配的问题所以这是本席的看法所以本席是绝对拢真赞同。因为咱外籍来到家，都是咱台湾的一份子啊。好，谢谢。吴委员，我们不承认对岸的国籍啦，所以没有放弃国籍的问题。对，我们不承认他们的国籍，如果有承认，才会有国籍的问题。对，所以国籍是没有问题。好。那其他的我们是公平性。对，我们这里除了国籍以外，我们就要公平性。那吴委员，我们这有一个临时提案，包括财力证明要放弃等等。那我请你们，如果同意的话，我们去联署，我们礼拜三一起再来修这个法。好，好不好？谢谢，好。来，尤美女委员，那个主席，那个今天的就说本席的那个第十七条的修正案是跟难民法有关。那这个难民法呢，在上一次决议呢，就是说要求这个要一个月，就是要求政府呢去做全面的这个检讨，然后一个月后提出报告。所以呢，在难民法没有过的话，我们这一题呢就很难去讨论，因为这里面是去准用难民法的规定，所以难民法到底会怎么样修，我们并不清楚。所以在这里呢，本席建议说，第十七条就是本席的那个提案的这个部分，跟难民有关的部分，应该留待跟上一次的难民有关的这个部分去处理。那另外，本席呢也提出了这个所谓的港澳条例，因为对于港澳的这个难民的部分，应该要就是难民法再加上港澳条例，再加上两岸条例这三个要一起来处理，才不会呢就是有这个不一致的情况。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呢，关于这个陆配的这个居留的期间，就是他这个定居的这个期间的问题呢，因为它牵涉到跟外配的这个问题，那外配呢是归这个内政部主管，那陆配呢是归陆委会主管，那这里面也牵涉到的就是说我们整个移民政策到底是怎么样，因为在上一次修改国籍法的时候呢，本席一直要求说是不是把这所谓的财力证明能够把它删除，但是呢努力了很久，政府的立场呢非常坚持说不能够删除，所以这里牵涉到整个国家的移民政策的问题。所以在这里呢，本席建议就是说应该陆委会跟我们的内政部要内部去协调清楚，还有我们这整个将来的难民，这些的整个都牵涉到我们将来国家这整个一个空间，我们对难民的容许量，还有我们的整个移民，我们移民的政策是如何，这些必须要提出整体的一个国家的策略出来。那必须要在这样的一个国家的策略之后，我们再来定来修改我们的国籍法，还有入住境移民法，还有这个所谓的国籍法，因为这是整个一体的部分。
所以我们不希望是说单独把它切割去立法之后，然后用一个法去卡另外一个法，然后让整个国家的移民政策呢是一个支离破碎的。我觉得那个不是我们现在立法院在所谓的国会改革这样的一个新的国会的现象应该有的现象。所以呢，在这里本席建议今天跟你外配的这个到底要改几年的这个部分，就牵涉到整个移民政策其中的一环，所以是不是应该责成陆委会跟内政部去协调提出整个完整的移民政策出来之后，我们再整体的一起来修法，里面包括两岸的，包括这个所谓的入出国入出境移民法，还有包括国际法，这三位一体呢必须要一起来修改。因为我们这里会看到说在定居把它放宽了，或者说在国际法放宽了，可是在你的入出境那边没有放宽，你前面进不来，你后面能够做什么？所以这里面事实上是一环接着一环互相牵动的。所以这里呢，我们要求说内政部跟陆委会要好好去检讨，那把这整个一个整体的政策拿出来之后，那我们依照这样的一个政策呢去做这些全面的修改，我觉得这样子才不会这种分裂的一个立法。谢谢。好，接下来我们请李进义委员。我这个是比较请陆委会的主委等一下说明一下啦，就是我们现在居留跟取得身份它的条件上到底有什么不一样。我们居留是不是他仍然可以工作，仍然有健保，那为什么坚持一定要取得身份证的年限要缩短，这个理由到底在哪里？那如果说我们刚才一直在强调，就是新住民包括陆配外配其实要实质平等嘛，那实际上我们现行的规范是用两个不同的法律在规范。好，所以请陆委会的主委等一下说明一下，好，在居留的部分跟取得身份证的部分到底差异在哪里。好，这样我们才清楚说为什么一定要取得身份证的年限一定要缩短。这个我们才清楚说实际上的差异在哪里，才了解它的实际的状况。那接下来是陈超敏委员。好，这位说明很。今天讨论到我们这个台湾地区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第十七条，我凭良心讲，民进党有很大政策的改变，但是他要改变以前啊，好像有一点，还不怎么认同这个问题的改变呢。如果可以的话，把台湾变成一个很自由的民主国家，如果再要求大陆放弃国籍，我看这个事实上非常困难，会面临着一边一国或是两国论的问题。这里面我也发现很多都是一边一国两国论的，我们的立法委员其实他们刚刚在讲话已经能化解出来。那如果我们大家能不能想一个更大胆更开放，民进党现在要南向的政策里面，我觉得台湾尤其我也跟大家报告在东南亚地区的时候，印尼越南的来这个外配大概占了我们的将近80%到90%一个比例。在如果可以的话，都不要去放弃国籍，都拥有双重的身份，我们欢迎他移民进来，我们有南向政策，我们国安的问题，不然大家都不生孩子，国安问题看能不能解决啊？这里面我们要多重的考量，所以建议一下，说也不放弃国籍，包括外配都不放弃国籍，这个大家通盘来考量，以求得平衡啊。那个陈委员好，那现在请张主委说明。好，居留期间哈，我就讲说，其实政府对于这个大陆配偶在台湾哈，在生活面我们是很重视，也很照顾，所以在居留期间他就可以工作哈，所以工作权是就是说是没有问题的，他可以工作。那么他也享有这个健康保险哈，所以他有健保。那另外呢，也有很多的，就是说在居留期间，就是说为了让他很快能够融入台湾社会，那他社区有很多的一些计划，比如说对于他的这个权利义务的了解啦等等，很多的社区融入的计划，那么都是我们还有基金哈，来帮助他们融入台湾的社会。所以就是说在居留期间可以工作，可以健保，那么可以享有这些，比如说开户啦、汇款啊等等。
那么取得身份的话，那就是一个公民权呐。公民权的话，就是说他等于就是可以投票。不过要强调，投票他有这个投票的这个权利，还有就是说他要服那个公职哈，比如说要军公教的公职啦，这个的话就是说取得身份以后，一定的时间以后，他可以担任这个公家机关。差不多十年哈，十年可以有这样的担任军公教的这个工作，所以我想强调就是说，在生活面，其实我们是非常重视对于大陆配偶在台湾哦，他的这个生活方面的这个保障哈，工作权、健康的这个保险哈，还有社会的融入，还有他可以银行开户汇款等等哦，那么就是说还有很多的，甚至成立基金来辅导他们早日的融入台湾社会。那我想再强调一点，就是说其实我们对于大陆配偶很重视，完全没有任何的一个歧视。那刚刚也提到一个所谓的什么放弃户籍啊，什么两国论等等，其实这个跟这个完全没有关系。我们想强调一点，就是说外配，大家以为他四年可以拿到身份证，其实不是，因为外配有个规划的时间，规划时间会超过6到9个月，甚至是一年或者是两年的时间。所以为什么不是简单所谓一句话说六改四就横平了？完全不是那个样子，因为他规划时间他就要超过6到9个月，甚至是一年。好，谢谢主委哈。那针对刚才的这个部分哈，我跟尤其是几位委员的资料里面，我跟委员会做报告。6月1号我们审难民法的时候，我们做一个月的评估。今天是6月27号，其实才差3天，这是第一个。难民法是内政委员会跟外交委员会必须要联审，而我们这些法案是只有内政委员会，所以两个案子是不可能能够放在同一天来审查。第二个，我在上个礼拜，我在17号的时候，我已经把国际法、移民法以及两岸关系条例等等，我正式发文，而且正式通知每一个我们政府行政院的单位，请他们把竞合的意见能够条文能够送出来。而且在上个礼拜我们又再确定一次，所以我跟委员会报告，我星期三为什么把它空下来，我们就是希望今天讨论的之后，我们能够把它做一个完整的修正，而外配跟陆配一定在法律上是同等待遇的，这是我们今天审法案的一个精神。好，所以我想各位应该同意。那刚才3年4年这个部分已经讨论很久，我们先保留，然后我们接下去再来第三段那边没有问题，再来就是那个有没有你的案子不审，是不是要等到难民法吗？好，那有没有你委员的案子就暂时不审，那我们现在就审第三项先保留嘛，这里先保留。好，那第4项没有修正吗？然后再来第5项，那这边一个第4点哈，他自己提出他不审啊，赶快的意见啊。好，那要审我们就审啊，要继续审下去啦，继续审下去啦，这里怎么横平再来讨论呢？哎呀。就是、不是，他原美女委员是说难民法的部分他不审啊，不是，他不是本会委员，我们是本会委员。好，那我们就审啊，继续，因为我已经排案了、啊、因为我是尊重，我提起来给大家。好，那第三段就没有哈，没有修正，然后第3项就我们先保留，然后第4项没有修正嘛，第4项没有修正，来第5项，包括原美女委员跟我们前面那一段增加了第4，来你念一下好不好？念一下给大家，这几个其实是不用念啦，大家看一下应该就可以了啦，看一下，来你帮我注意，来第一个是定居哈，那边满一定时间，这里有几个文字的修正，大家来看，然后第四款加了一项，然后再来后面这里有了，这里那是另外一项，另外一项来。一直到第4款、第5款，这是第5款呐、啊。这一项只有这边。好，到第4款的部分，我们先讨论。好，请问各位有没有意见？没有意见。好，那我们就增加了一项具备国民权利义务的基本常识，就是
路配要增加这一项，大家这一款这一项有没有意见？有意见了，好。国民权利义务的基本常识是指什么？哦，这法律条文既然要这样定的话，要把它说清楚了。哦，比如说国旗国号，这个算不算基本常识？那个，请移民署的代理署长来，请你回答。这个是跟现在国籍法是一样的文字，它有考试，有题库。啊，这个部分将来一样要设计题库的。好，这跟国际法是一样的规矩，所以这个部分就是跟外配的是同等待遇就对了。对，好，那各位有意见吗？有意见。好，我们刚才讨论老半天，其实就是要衡平嘛。那如果这个条文加进去，就要具备基本常识，未来陆配也要考试嘛，就跟外配一样嘛。对不对？那如果现在同意这个条件，那再来讨论嘛。哦，所以非常清楚了，为什么我们一直在扯它两个本来就是不同的法律规范？同意啊，他们都同意啊。同意哈，好，同意啊。那所以我要继续问嘛，什么叫做基本常识嘛？这不是法律用语嘛？就说你比照国际法里面的基本常识，表示你们要设计一个考试的制度，那基本常识包括什么？哦，这个必须把它说明清楚。你在法律里面不能这样随便定，说你必须具备这样的基本常识啊。那跟前面的另外一个部分说，要这个不违反上梁风俗，或是这个要品性端正，这个差异在哪里？品性端正也不是一个法律用语啊。所以这个部分我们要求啊，移民署你必须把这个所谓具备基本常识到底是什么，这个不能作为法律的定义名词啊。来，请移民署说明。跟委员会报告，我们看那个行政院版的说明栏三，为协助大陆配偶由大陆地区人民转换身份为台湾地区人民前，能深入了解公民社会核心价值及适应台湾多元民主生活方式，原参照国际法第三条第一项第五款及第二项，有关外国人或无国籍人应具备国民权利义务基本常识之规定，增订第五项第四款及第七项，规定大陆配偶申请定居时应具备国民权利义务基本常识，其认定、测试、免试等相关事项之标准，授权内政部定之。啊，在这个部分在，国际法这边已经实施了一段时间了，另外它有参国际法里面也有规定，那有上课72小时，它就可以不必那个参加那个叫做这样的测验，可以用那个学习时数来那个叫做代替，就这样子。报告完毕。谢谢，接下来我们请陈其迈委员。有上课72小时就可以。好，署长请坐。主席啊，主席啊，在程序上哈，我们现在是在处理第几项？第五项嘛，对不对？第四项啊，第四项不是处理完了吗？好，啊，是在第几页？现在在处理第几项？第四项没有修正嘛？第四项啊，第四款。你现在在处理这项？你现在在处理第五款嘛，对不对？第四款。第四款就是具备国民权利。但是啊，这个我现在提一个程序的问题，因为尤美女委员有在各版本的第五项的前面，他有一个在处理难民的部分啊，大陆难民的部分啊，这个什么时候要处理？你条文对照的时候啊，处理15560号的这个部分。没有，你现在并案了啊，所以我才我并案啊，对，可以。所以我现在问你说，有没有你这个什么时候要处理啊？我等一下，我们先把这个第四款先处理完，我们再来处理前面那个地方。第五项的第四款，就是具备国民权利义务的基本常识，加了一项进去。有没有委员等一下再讨论？
什么时候要讨论？等一下，是这个没有意见，我们就等一下再讨论啊。那这个我们有意见。啊？它是第三款。我没有了，没有第三款啦，就是在这里而已。第五一样是第五款啦，增列的啦，一样是第五项的啊。我知道。来，那个第四款，大家有没有意见？林立场委员，你要发言吗？第四款，因为我们觉得支持六改四的那个横平啦，哈，那基于国民义务这块，如果在这边大家都觉得有余力的话，那如果这边不要，我们国籍法也可以把这项拿掉，那我是赞同的。那因为我知道，对，那就看大家尊重。好，那第四款我们就不争定，大家有意见吗？就是具备国民权利义务的基本常识，然后我们从国际法那边，我们再提一个决议出来啊，好不好？这个是先保留一下，好不好？等一下回头再回来讨论。哎，这条要保留，对对对，第四款要保留，就 对。好，第四款保留，然后再来就是第六项没有了，他前面这个还是要把它弄好。有没有？我在处理啊，我在处理，你们急什么？刚没有，那是我现在在处理。对，我是说你刚刚的那个第一款是也这样，哪一个第一款？就第五项的第一款啊，满一在台湾地区居留满一定时间啊。那你这一定期间是什么？这是一个不抽象的法律概念呢。在第六项下面有说明啊，你看一下第六项啊，我们还没有处理到第六项啊。那一定期间哦，我想第一款的。下面的一定期间，大家先看一下有没有什么不同的意见，或者要修改的。这个就是那个四加二。对。就是四加二啦。四加二的二。你们先看一下哈，一定期间这边有没有意见？先把这个处理完再来处理，一样处理。对。如果没有意见，我们就先保留，好不好？我们先保留，哈，我们最后再来处理，好不好？我们都保留好了，哈。那现在我们来处理，你们等一下花一点时间把这个部分先看一下，哈。那我们现在来处理有第七项这个，具备这个考试就是跟第四项一样的嘛，第四款一样的，所以这个也先保留，哈，好不好？那接下来就是第八项。第八项、第九项、第十项，大家看一下有没有意见？等一下，第四页。八九十都没有修正啊，所以没有修正，我想我们就不讨论哈，好，我们就维持原来的文字哈。那第十一项下面有一部分有了，就是因为前面的部分，所以才有后面这个部分。那我想这个部分，我们把前面的定掉了以后，我们。六一有修正呢，对，所以我们等下会来。我们我说保留，我们回头再处理啊，好，好不好？你今麦刚刚看1550那个部分嘛，1560嘛，对不对？对，1561还没有看。我们先把第一段先看完，再看第二段，好，好不好？才不会乱掉。那我们现在看第五页哈，第五页的第十一项哈，就是跟前面这个有关，所以我想这个部分我们也先保留。大家把那个部分都看完以后，我们再做整合，好不好？好，那我们现在回过头来看，十二项也保留哈，十二项我们也先保留。那我们现在回来看，有没有你委员的？还有哪一个？1561跟有没有你是一样的吗？这两个是难民法的部分吗？这两个我们并案来讨论哈，就是15561跟有没有你委员的案子。我们回到前面都没有更改嘛，哈，那到第三项就是第二页的下面那里，有没有你委员提的增订的第五项这个部分？各位委员看一下有没有意见？来，请各位委员看一下，有没有你委员的这个部分有没有意见？没有意见，没有意见，没有意见就是就按照有没有你委员的版本，国籍。国籍，你们承认大陆的国籍吗？我承认了。
你承认了啊？我反对，我认为我不承认大陆的国籍，所以我这个部分我保留。你不承认是你的意见。对啊，那我们就不同的意见保留嘛，对不对？刚才因为赵天麟委员也说他不承认那个国籍啊，所以我要提出来，请大家一起来讨论。那我们就国籍这个部分我们也保留，好不好？好，然后再来就是。没有，就是国籍的部分要保留啊。就是你没有看吗？第二行啊。我保留啊，因为我不承认国籍啊。那我可以啊，整个保留啊。我支持保留不保留，我没有意见的、啊、哈。我可以说一下，就是说那个，我认为游民委员在那个法律体系解释上的这个国籍讲的不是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欸，因为我们前面就已经用语是大陆地区人民，他讲的应该会是，我认为比较偏向的是，你对于西藏、新疆、维吾尔地区这些民众，他认为他不一定认为他是处于中华人民共和国，或他有什么疆独、藏独的问题，因此受到迫害或等等的，他离开了这些原因，或者是他是信基督教的，然后他是一个说无神论，然后被迫害。我认为的国籍在这里是这个原因，倒不是倾向于说他支持那个一个中国是中华民国，或者是一中一台两个中国这个问题。我那没心，那你就支持游美女委员的文字就对了。是这样吗，赵委员？对，我支持他的文字啦。只是我的意思是说，我支持的这个国籍不是牵扯到刚才讲的说承不承认我们中华民国，承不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的问题。没关系，你就支持他的文字。好，我们请陆委会说明这个国籍摆在这里有没有问题。那你要承认你必须要承认哦。他这个对于这个所谓这些人士的认定哈，那我们是建议说一定要跟难民法，因为他这个是难民法的一个配套的一个法案，所以我们会建议说一定要难民法先通过以后，你对于所谓的一个难民的定义出来，然后我们才能到才能讨论到十七条有关于，就是说，大陆人士因为政治哈，因为政治的这个因素，那么专案申请长期居留的时候，所以这个我们是建议说，一定要跟难民法一起同时来加以讨论。就是说，对于所谓你先讲文字适不适合，我已经，本席已经从六月一号给你们到今天六月二十七号，两个礼拜前要再通知你们，你们文字都不看，哪有这种事？对，不是，就是说你要已经一个月的，对，一个月的时间只剩三天而已。要从难民法有定义之后，我们才有办法来就他这个的文字来表示意见，因为是对于这个难民的这个认定，他的定义嘛。那你定义如果都没有的话，我们当然没有办法，因为我们自己编出来的话，谢谢，你这个到时候难民法跟我们的规定不一样嘛。好，完全没有办法表示。好，没关系，没关系哈。我们现在先保留哈，然后再来就是第二段，第几款？第五，现行法的第五项。现行法的第五项的第三款，有经政治考量专案许可，长期居留不在此限。第三款，大家有没有意见？这个已经被游美女的版本吸收啊，对不对？所以没有问题吗？有问题啊，都没问题。你就是这个就按照游美女版本就解决这个经政治考量许可不在此限这个部分啊。好，那我们就按照游美女委员的文字哈。好，那第三款我们就把它删掉，那个把它拿掉。淡书了，就把它拿掉嘛，就不要了。对，然后再来。所以换句话讲，请问各位委员，15561跟游美女委员的这两个版本，在这个部分，大家要支持游美女委员的意见，而不要这个行政院的版本吗？是这样吗？是这样哈。好，这个是第几款？处理难民的部分，我们都这个一，我们主张是依照游美女版本。就没有他的，对，那个移民署，对，
移民署发言哦，如果要用尤雷米版本的部分哦，刚才保留那个前半部的那个条件是参照移民法来定，我们接受了哈。啊，后面其申请难民之方法、程序等事项准用难民法相关规定，是不是可以把它改成由我们行政机关来定办法？就这么样子。如果这样子的文字哈，我们就建议是那个叫刚才念的那些，我们有一个相关的文字是。那个叫做及其他应遵循事项之办法，由内政部会同有关机关拟定，报请行政院核定之。这样子的话，哈，就是那个行文字就像行政院版的最后一页的那个最后那三行那个样子。最主要是这样子的话，它就跟两岸条例是属于独立的。啊，也跟那个难民法那个外国人无国籍人那个就切割开来，不会有政那个意识形态的问题，完全独立啊，那个叫做两岸条例就归两岸条例的这个部分。报告完毕。好，请问那个有没有委员对这个移民署的意见有意见吗？因为这里面牵涉到难民的，应该要是整体去考量。那你把它切割开来，那这里又会变成又是不一样。所以这个部分是不是我们先看那个难民法到？所以这里还是一样嘛，你寄生蛋单生鸡的问题嘛，对不对？难民法还没出来，那你不晓得难民法的它的这些的细则是怎么规定嘛？那如果是两岸条例，它里面有一些特殊的部分，当然这里面有特殊的一些规定。所以这个部分事实上是需要整体的啦。我想难民法我们在审的过程当中，陆委会是没有参加的，所以如果说大家要用这种方式，我想我可以保留，但是这几个文字我们也可以在协商的时候再处理，所以我没有特别的意见。那如果大家认为不修改，先把有命理委员的意见先放上去，然后之后我们要怎么处理，我们在最后再来处理。大家有没有意见？没有意见我们就先保留哈。没有修正，第三页的六七八项都没有修正哈。那六七八款呐、啊，六七项没有修正，六七项没有修正吗？第八项有修正，第八项有修正吗？好，我们看一下第八项哈，在那个第四页，第八项有做了一部分的修正，就是有关经济社会交易、科技及文化这些等等，大家看一下有没有意见？对啊。这个我的建议，这个部分全部都按照这个游美女版，这个在规范同一个事项嘛，啊，这是行政院在规范难民的这个部分，就全部都按照那一个部分去做考量嘛。你起码要切切切，这个有你看在第八、第九、第十，所以换句话讲，你们这那因为难民的我们规范，我就希望回归到说，在两岸人民关系条例里头去比照难民法的相关的这个程序规定啊。你了解蒙藏委员会，好看嘛？不一定诶，这蒙藏人士的身份认定嘛，因为伊即卖嘛咧主改啊。哦啊，所以有关不管是吐蕃人、大陆人士或者是外籍人士，在审查的机制应该是一致嘛。所以我们在讲，怎啊全部拢走去迄个游美女遐。移民署哈，把游美女委员后面的那几段全部看一次，如果说都没有问题，我们就按照游美女委员的。
报告委员会移民署发言，因为最主要行政院版是陆委会提出来的，它是解决政治难民那个区块而已的吼。啊，如果照尤美女的版本，是解决所有难民的问题的吼。啊，最主要还是关键在于要。用尤美女版本的话，那就真的整套的用尤美女的版本，行政院版那个部分，我们看看陆委会要不要就用尤美女的版本，我们就尊重陆委会的意见了。报告完毕。好，那各位有没有其他的意见？如果没有其他的意见哈，我们就按照尤美女的版本通过。好，那我们现在尤美女版本这边已经打，那我们回到刚才保留的部分哈，保留的部分一个是三年基数一年183，我想我们两岸并存，好不好？没有意见，这个我没有意见，我们认为是还是都按照原来现行条文，是按照原来的现条，我们那个林立场人对。那就两个版本并存去上学上。我们有提了一个案了、啊，没有，我们有提了一个案，哦，就一个修正动议，就是大概就是把这个，哦，这个第四项的第五项的第四款这个部分，哦，加到尤美女委员的版本里头，那其他按照尤美女的版本修正，对，所以我们有提了一个修正动议，在主席那里有一份，给主席了吗？来，主席，我们这里有一份修正，请你们把修正动议拿出来。来，拿给主席了。好，等一下，我们再加一个文字一下，等一下。那个林立场委员，我请他们先印给大家，大家先看过一次再说，好，好不好？来，那个我们休息十分钟，让他们先印下来，因为他们有做了很多文字的修正。好，休息十分钟，印给每一个那个议事组，麻烦印给每一位委员哈，谢谢。